公车方向灯亮起，准备右转，原本还停下来，看似要让对向车先过，下一秒却突然加速，逆向冲撞一名骑士，再往前撞到停等红灯的汽车。公车车身半边悬空，前半段压着轿车，机车骑士则被压在车尾底下。我想要撑再进去那一个点。对，好，这边你先把它叠到差不多高，我这边等一下会先撑起来。这边你那个位置撑着。骑士被卡住，无法动弹，消防队出动大型破坏机具，小心翼翼救援，就怕弄伤骑士。花了将近30分钟，终于把人拉出来，幸好他意识清醒，赶紧被抬上担架送医治疗。惊险车祸发生在22号傍晚6点多，新北市板桥大关路上，55岁的黄姓公车驾驶，当时载着一名乘客，行经事发路段时，先是撞上骑士，再撞上轿车，车上的人全惊魂未定。驾驶公车疑似晃神才会酿祸。34岁的骑士保住一命，但全身多处骨折。反正一直撞过来，可能是失神的怎么样，不晓得了。小公车啊，撞到那脚，刚好撞到什么那个小客车。不然那人更惨了。机车骑士当时停在待转格内，准备左转，却被迎面而来的公车撞上，而当时停等红灯的路人吓得纷纷闪避。机车骑士呢是一度受困公车底下，机车车头也被压烂。警方事后对公车驾驶和骑士酒测都没有酒驾，一时晃神撞伤人。大年初一出车祸，民众和驾驶心情都不好受，没想过新的一年竟在惊吓中度过。 TVB 新闻林龙是简玉琪新北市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